人生就是一个哭着走来，笑着离去的过程，漫漫人生路，透着沧桑，含着沉香，似那梨花，风吹雨打，洗尽铅华，清韵犹存，似那画卷，经年以后，褪尽色彩，依旧斑斓，似那高山流水，蜿蜒缠绵，时而波涛澎湃，时而溪水潺潺，沟沟坎坎，深深浅浅。珍惜自己，因为一辈子不长。珍惜身边的人，因为下辈子不一定遇见。拉长生命的长度，拓展生命的宽度。风起的时候看落叶，下雨的时候闻雨香，春浓的时候看花开，飘雪的季节等地仙灵，心事成名，光明坦荡。人生就是一个饱经沧桑，历经磨砺的过程，春夏秋冬，风水轮流，揪不住的时光，闲不住的岁月，一牙路程，不言苦痛，不问沧桑，取一份随意，尽一种责任，选一种担当，不如使命，一如跋涉，多一点耐心，一如探索，多一点勇敢，一如考试，多一点智慧。生命中的遇见都是一种注定，其中有些人是用来成长的，有些人是用来鞭策的，有些人是用来陪伴的，有些人是用来同甘共苦的，有些人是用来忘记的，有些人是用来刻骨铭心的。不管你多么优秀，总有人会不屑一顾，不管你多么平庸，总有一人是你为手中之宝。等你牙齿掉光，老眼昏花，腰驼背弯，你依然是他他手心里的宝。有一颗宽容的心，你会健康一辈子；有一颗包容的心，你会快乐一辈子；有一颗善良的心，你会无悔一辈子；有一颗同情的心，你会平安一辈子；有一颗童年的心，你会年轻一辈子。青春不在，年华向晚，看淡看开，想通一切，清静之中见真境，淡泊之中识本然，孽境之中求生存。钱江有水千江月，万里无云万里天，富贵荣华身外之物，平安健康才是根本。忘记不该记住的，珍惜身边拥有的，闲煮岁月，细品时光，于卑微中活出健康，活出精彩。好心情才会有好风景，好眼光才会有好发现，勤思考才会有主见。美丽是健康带来的，伟大是平凡积累的，幸福是心情带来的，好名声是无私奉献带来的。总有风起的早晨，总有绚丽的黄昏，把握自己，活在当下，开心过好每一天。幸福不是你能左右多少，而是时刻伴你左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